我们今天来拆一个糖果树。里边有8盒，我们先来打开一个。现在吃这个是山竹的。这个是榴莲的，这个是山竹的。我们先来吃这个山竹的吧。猜猜里面是什么？先拆这个金色，金色里边是一个果冻。你们猜蓝色是什么？电光火机跳跳糖。红色像什么？小汽车模型。今天我们来吃这些糖果。大鳄鱼，你怎么在这儿啊？姐姐，我一天都没有吃东西的，现在好饿呀！你一天都没有吃东西啦？好吧，让你吃个西瓜泡泡糖。你怎么一下子就会吃完了？我实在是太饿了，姐姐。姐姐，我还想吃奶酪棒。你还想吃奶酪棒？好吧，再让你吃一口。好吃吗，大鳄鱼？甜甜的，太好吃了。姐姐，我的肚子还是好饿呀。你还饿？这个烧子糖让你吃了吧。好吃吗，大鳄鱼？姐姐，我还想吃。你还想吃？最后让你吃一口。剥皮葡萄。姐姐，我没有吃过剥皮葡萄。你没有吃过，好吧，再让你吃一口吧。太好吃了，谢谢姐姐。拜拜。